大家好，听闻大师今天要为你读的是17世大宝法王开示的普贤行愿品系列6。我习所造诸恶业，皆由无始贪嗔痴，从身语意之所生，一切我今皆忏悔。接下来要讲忏悔业障。藏人有一种忏悔的方式，他们会为了超度回向自己小时候杀死的青蛙或小鸟等动物，而在石头上刻上6字大明咒，并且署名刻字的是某某青蛙、小鸟或者牛羊等等。之后他们也会将石头拿来给我加持，请求祝福。能够忆起自己曾经犯过的错误，例如杀死过某些动物，这是很好的。但是我们人生当中真正应该忏悔的重罪是什么？换句话说，就是对人生影响最大的过错是什么呢？也就是毁犯3种戒律。3戒就是外在的别解脱戒，内在的菩萨戒和秘密持名的密乘戒。这些都是佛教的名相，可能比较难以理解。以现代化来说，我们每个人一生当中一定发过许多的誓愿，但是后来一些原因你毁犯了，并且造成很不好的影响，这个部分就是我们要去忏悔的。每个人有各种不同思想，思想不断的发生，因此罪业也是无量的，所以我们没有办法清楚每一个罪，然后一一去忏悔。所以我们可以这样去忏悔，就是想从无始以来，一切因为我们三毒烦恼而造作的罪业，我们都要忏悔。尤其我们现在在圣地菩提伽耶，身体健康，精神良好，只要应该去忏悔，值得忏悔的，我们就尽量的去忏悔。罪业的唯一功德是什么呢？就是能够被忏悔，被清净。如同身根遍满全身一般，无明愚痴也是遍满一切烦恼。无明就是颠倒迷惑，一切烦恼也都是内心的一种迷惑错乱，所以才产生的。所以愚痴就好像国王，贪嗔等等烦恼就好像是大臣，使得我们的身语意都产生了各种罪业。可以说身语跟着心，但心也去跟着身跟语，他们就这样互相作用着。以罪业的造作来说，有自作，透过自己身语意而造作的罪业，或者叫他作，意思是自己不做，唆使别人去造恶，后者的罪业更重，因为自他都造作了恶业，害己又害人。还有随喜作，意思是看到你不喜欢的人被打、被关，甚至被杀害，非常的高兴，甚至拍手跺脚地说：啊，真是太棒了，太好了，那个人终于受到惩罚了。心中随喜这样的恶行，本身就有罪业了，更何况嘴上说出来，这是非常危险的。尤其对于我们出家人来说，虽然没有真正伤害什么人，光是嘴上说说，这样做就已经毁犯戒律了，过患是非常大的。刚刚我们说的一些罪业，是你很明显可以看到的，但是从无始以来，我们造作了无量的罪业，太多罪业是你完全不知不觉的，也就是好像潜藏在某个地方，甚至不用说过去生了，上半生造作的罪业，下半生就记不得了。所以忏悔文说：我今对一切诸佛世尊，具一切智者，具无言者，正实际者，称量者，知者，见者前。意思是只有诸佛菩萨能够看到我们自己都看不到的罪业。不论我犯了什么错误，什么罪业，请您们做我的证人。今天不光是我一个人，
而是我要带着一切众生在这里一起向诸佛菩萨您们忏悔，并且将忏悔的善业回向给众生，希望清净众人的罪业，最终成就圆满的佛果。如果带着这样的动机忏悔，对治的力量累积的福德就会非常广大。尤其修持金刚萨埵法门的时候，特别应该要具备利益众生的心态，这是很重要的。修行不能只顾自己，不能只是赶快把自己的罪障清净，不管他人的死活，不可以这样子的。忏悔罪障的时候，我们需要透过4种力量来帮助我们真正净除罪障。4力当中最重要的就是第一个出罪力，悔心，就是认识到自己的错误。如果没有看到自己的错误，反而认为自己做的是对的，是很了不起，那就没有办法忏悔了。接着要具备誓不再犯力戒心，也就是看到自己的错误之后，发誓不再犯。以上这2个力量非常重要。恰美仁波切的极乐净土祈愿文说：若无悔心忏不尽，习所造罪如复读，以大忏具悔罪忏，后无戒心罪不尽。如果没有后悔的心，代表心中对于造恶还有欢喜心，这样是不再犯的戒心不可能升起。所以悔心是忏悔的必要条件，只要有悔心，是不再犯的戒心也会自然而然的升起。当这2心具备时，4力当中的其他2力，对治力和依止力也会自然升起。力就是一种力量，当你要忏悔，就需要有力量，如此罪业才能清除。3恶道是罪业的结果，可以分为因的3恶道与果的3恶道。因的3恶道就是贪嗔痴等等烦恼，由此产生了果的3恶道，地狱、恶鬼、畜生。换句话说，自心的贪嗔痴可以说和恶鬼、地狱和畜生的相是一样的。3恶道的畜生道我们还能够经验到，但是一般人很难了解什么是恶鬼道或是地狱道。现代知识发达，大家也都会问，恶鬼道在哪里？地狱道在哪里呢？请指给我看。其实我们先不要想得太远，我们先想一想自身情况。例如有些嗔恨心较重的人，他的状况处境就像是在地狱道，在炎热地狱里一样，因为他的心仿佛在燃烧。尤其当一个人嗔恨的时候，完全变了样，变得非常恐怖，他的心里完全没有慈悲，一脸狰狞，咄咄逼人。所以看一个有嗔恨的人，大概就可以知道地狱道众生是什么样子。想想自己生气的样子，真会吓一跳。原来自己生气的样子是这么可怕，所以我们要一再的去想，自己或别人生气的时候是多么的粗言恶语，多么的面目狰狞，你就会意识到，原来嗔恨的过患是这么的大。进一步就要下定决心，绝对要舍弃这样烦恼。下定决心断除烦恼是非常重要的。面对烦恼不能模棱两可，有些人会觉得烦恼的确不好，但是有时候也蛮需要的。譬如被欺负的时候要有嗔心，才能跟别人争吵，才能战胜他人。这种想法代表没有真正看到烦恼的过患，误以为烦恼有什么功德利益。其实烦恼就像是让人呕吐的事物一样，我们自然会避免去碰触它。我们常常说修持忍辱，然而忍辱不是刻意造作出来。例如勉强自己不要烦恼，或者勉强自己不要受到烦恼的诱惑，
事实上，勉强的安忍被称为安忍魔，是不正确的安忍。然而一般人都以为安忍要像刻意拿针刺自己，然后强忍着痛苦，或是像练武，为了让身体坚硬，持气忍受让人用棍棒打，拿砖头敲。真正的忍辱并不是这样。面对烦恼的时候，你只需要看到它的过患，自然就会觉得要去舍弃它，自然就觉得不需要它。用一个不雅的比喻，如果有人要你去吃大便，你会考虑吃还是不吃吗？不会的，你一定毫不犹豫地回嘴说，要吃你去吃，我才不吃，对不对？如果有人很勉强地忍着说，我不要吃大便，我不要吃，内心很挣扎，觉得该吃，却又抗拒着不去吃，这样不是很奇怪吗？忏悔四力当中的依止力是指依靠皈依，发心而忏悔烦恼的方式，这也是很重要的。由于时间的关系，这次就不再细说。总之，之前的愿文中提到，后无戒心罪不尽，就像之前谈到誓不再犯的戒心，有些人会觉得自己还是不要随便发誓比较好。因为如果之后又犯戒，破坏了自己誓言，欺骗了佛陀，不是罪上加罪更糟吗？其实并不会这样。誓不再犯力是一种净除罪障的方法，重点在于你此刻发誓不再造恶的一种心态。无论未来是否真的不再犯，当下这一念心是比较重要的，因此它并不会成为欺骗。譬如现在说不要喝茶，但在另一个时候自己却喝了茶，这并不是欺骗。或者有人问你今天要不要去哪里，你说我不要去，其实今天你说的不要去，并不代表你明天就不去，因此明天去了的话，并不会造成欺骗。很多人害怕以后又会再犯，所以现在不敢立下不再犯的誓言。这种想法可能也是一种借口。我们要知道，当下的发愿是最重要的。有句话说，贤者重罪轻受，愚者轻罪重受。是什么造成了愚贤的差别呢？就在于是否具备忏悔四力，尤其是悔心和戒心两者。因此，一个具备忏悔四力的智者，可能造作了重罪，但是因为四力而能减轻罪业。一个没有悔心和戒心的愚者，小小的罪业也会招致重罪的苦果。如果能以四力都具备的方式忏悔的话，最好，因为每一个力量都有它个别的利益。例如依止力能够净除增上果的罪业，出罪力悔心能够净除受等流果的罪业，誓不再犯力戒心能够净除用等流果的罪业，对治力则是能够净除易守果的罪业。总而言之，忏悔的时候悔心是很重要的。有些人今生做了极大的罪业，结果不肯原谅自己，觉得今生没救，只能指望来生。这样的想法乍听之下好像没错，但是并不正确。事实上，无始轮回以来，我们造作了无量的罪业。如果过去没有造作罪业，今生干干净净地投生到人间，那么的确今生造作了罪业，就会是一件大事。然而每个人的投生都带着过去生中无始以来所积聚的，如同须弥山一样广大的恶业。因此，如果今生能够认识、承认自己的错误，升起后悔的心，这本身就是一件极为难得、有福气的事情，是我们应该感到欢喜的。因此，我觉得每个人应该要能接受自己，原谅自己的罪业与错误，并且积极的去忏悔，改变自己，
要不然很多人都活在罪业的阴影当中，无法走出来，这样很不好。忏悔在藏文有切断的意思，意思是将罪业和自心切分开来。忏悔过后，心中要想，我从今天起就和过往的罪业一刀两断了，我是一个崭新的人了。要这样的鼓励自己，这样的忏悔才有力量，不然光是嘴上念念忏悔文，但还是把罪业留在心中，念念不忘过去的错误，只会让自己一直痛苦，永远无法开心。把罪业痛苦放在心中，一点好处也没有。放下过去的负面经验，打开心胸，积极去行善，这才是重要的。接下来我们做一下禅修。我们要想，三界的众生们至今为止，因为业力在轮回里面不断地流转着，受着无量的痛苦。然而众生仍旧不知道自己在受苦，完全愚痴地在轮回中流转着。很多的众生，即便你告诉他道理，他也听不懂；即便你要给他一条好的道路，他也不肯走。这就好像容器里装满了水，放了一只青蛙，下面有火在煮着。刚开始火在烧，他不觉得水是烫的，直到这个水开始烫的时候，这只青蛙想要跳出来，已经来不及了。众生就像这样，我们在轮回当中看不到轮回的过患，反而以为轮回很舒服。一旦有天你真正认识时，往往已经来不及。其实我们在轮回里一直在痛苦当中，只是自己不觉得。所以现在要认识到，一切如母的众生，对于苦不知道那是苦，而且不知道什么是该取的，什么是该舍的。透过这样的思维，升起对众生的慈悲心。听闻大师，我们下周见。